长高了，快问你了。你妈脚崴了，让我过来帮你帮忙做饭。哎，林秀，我听你妈妈说呀，她太忙了，没把小妹带来见你。哎，来呀，小橙子，这就是你哥哥。这怎么高兴傻了？这在家整天吵着要见哥哥，见哥哥。来呀，这就是你哥哥，快来。 哥哥，你就是我哥哥。哎，在家怎么练来的？打招呼啊！哥哥，初次见面，我叫齐美央，现在上小学一年级，这次我来给哥哥准备了礼物，希望哥哥喜欢。哎，接着。哎，谁让你带他来的？你这孩子，你给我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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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给我过来！ 是不是他？小橙子是你亲妹妹，你俩虽然没见过面，但是从血缘上讲，除了你父母，那你就跟他是最亲的了。我不娶妹妹，我有妹夫。那李尖尖的妹妹还不如表妹唐妹亲呢，她怎么能跟小橙子比呀？ 哎，谁叫你说这话？你你你，孩子，你别打他，你别打他，我在教训他，他不懂事儿。你有话好好说嘛，林爸知道会心疼的。啊，打一下就值得心疼了，他来是没打过，所以才这么不懂事儿，他该打，没教养。你没事进去。姐，外婆，那个你有话进去说嘛，你在这儿淋雨，你鞋都湿了。呀，你穿的是新鞋啊。行了行了。 这个没教养的孩子，真是的。这个太……您就是要走啊？你是谁？李尖尖。你为什么管我哥哥叫哥哥？因为他是我哥呀。怎么可能？我妈妈说我哥哥只有我一个妹妹，她只生了我和我哥哥。 而且你没有不同姓，我跟你也不同姓。那哥哥本来就应该跟我姓秦，对不对？不对。你妈当初不要他了，他跟你没有关系，你知道吗？你乱讲！妈妈每次想我哥哥的时候，都会想到哭。妈妈说，虽然不在一起生活，但是心是连在一起的。啊、干嘛呢？你们两个，你跟个孩子还这样呢。 我还是个孩子，你还这么大个，你还好。哎，老太太呢？早走了，你还知道回来呀？啊，我还以为你被大雨冲走了呢。哎呀，这所里的事儿太多了，你说这……我以为我也不指望你，我直接报110。哎，我要出警，那我回来到那快。哎，我先回家了，作业还没写完。子秋，今天回去了。 拿着伞啊！他们回家了，伯伯是来送你回家的。我不要，我叫哥哥。你听话，这个伯伯是警察，你不听话，嗯。对对对，拜拜，送你回家，好吗？我不要，我叫哥哥，哥哥，哥哥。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哎哎，哥哥，我叫哥哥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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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！ 别说吵老公了，你哥哥都快被抢走了，抢走？谁？小橙子呀，他不是抢你哥哥吗？人家才是真正的血脉相连，好不好？你有血缘关系又怎么样？还有磁性啊，见面还能吸在一起啊？你没看过那种无聊的生活类新闻吗？
经常有一个被抛弃的小丽，千方百计寻找自己的亲生父母。找到之后呢，亲生父母一般都会哭诉，说当年抛弃你是过不得已，其实真的非常非常的爱你。然后小丽就与亲生父母抱头痛哭，尽释前嫌。哎呦，我哥叫凌霄，不叫小丽。你搞清楚重点好不好？不管怎么被抛弃，也要找到自己的亲生父母。这说明血缘这种东西是有魔咒的，很可怕的。像你小哥这种情况也挺多的，一般都是长大之后才去上这种寻亲节目。围坐。好难。晚安。一块长方形菜地，长六米，宽三米，四周围上篱笆，篱笆长多少米？哪个是长，哪个是宽？这不是长，这个是宽。对，长多少米，宽多少米？长六米，宽三米。所以现在有两个长，两个宽，它们一共加起来是多少米？18米。对，如果一面靠墙，篱笆还剩多少米？我懂了。烦不烦？怎么还不走？行了，别你那菜了。你们吃吧，咱们回家。走了。这耳机子球应该很喜欢，他最喜欢黑色了。你选的很好吗？干嘛呀？这几天阴阳怪气的。你又不是没有妹妹管了，你管我干嘛呀？长啊，宽呀，栅栏呀。这醋你都吃啊？吃你做谁稀罕呀？我还有我小哥呢。这个耳机 AA 的钱我回家给你哦。李姐姐，你肚子很疼吗？脑壳疼。还因为你哥的事儿，你不是总说有妈的孩子总比没妈好吗？话是这么说，但是我心里还是不舒服嘛。真是便宜了那个讨厌的小橙子了！别敲了，阿姨。哎呦，大周末的来我们家干嘛啦？我哥哥呢？不在。他不在家，也不在面馆。他不在你家，又会在哪儿？我怎么知道？你打他手机啊？我打过了，他手机放在家里。那我就更不知道了。他应该很快就会回来了吧？你就坐那里等着啊，别挡道。干嘛啦？带我去找我哥。我凭什么带你去找啊？你不带我去，我就不走。那就是待着。你带我去找我哥。放手。放手！你要是不放，我就揍你啊！我数三声，一。我给你100块。那100块。你一直带我绕圈圈，我哥真的在这儿吗？我也不清楚耶，我猜的。你最好带我找到。你们到底什么时候走啊？关你什么事？当然关我的事了。讨厌鬼走了以后，哥就是我一个人的。我外婆说那是我哥哥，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你们只是邻居。不管你们怎么说，反正我每天都跟哥在一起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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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哼。哼，啊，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哥应该是去超市买菜了，走，跟上，跑快点。你就是故意的。那你别跟着我呀。哎，我先买个棉。
哥，没事没事，别怕，小哥在呢。谁是孙亮的家属？我是，我是他哥哥。情况是这样的：小臂骨折，头部还有轻微擦伤，但不是很严重。这样，您先跟我进来一趟，一会儿就去办住院手续。好。到底怎么刷下去的？我也不知道。 哥，那个我……哥哥，哥哥，我要哥哥。回去吧。行，那我们回去啊。我待会儿做点饭，让子秋给你送过来啊。 在这儿有少爷，快把饭热一下。 吃完饭了吗？肯定饿坏了吧？锅里还有地瓜饭，还有半碗红烧肉。我跟你讲哦，今天的红烧肉炖的可好了，要不是我给你留了半碗，早就被小哥吃光了。我不饿，我上楼洗澡睡觉了，小盼皇应该洗头了。哥，我没想到会这样。 想什么呢？我跟你是一边的。我又饿了，你不是给我留了红烧肉吗？嗯。走走走，吃红烧肉了。我给你陪你再吃一份。放假再回来啊。行了，走了。飞机该飞了，它飞了。乖，走吧。嗯，走了。 终于把这两尊大佛给请走了。哎，慢点，慢点。